今天我们两条生产线正式投产，每条生产线的能力可以达到每天500台，首批1200台订单即将出境发往哈萨克斯坦，同时我们的意向订单已经超过20000台。接下来就是我们产业链上下游的落地，将会充分利用新疆本土的优势资源，例如钢材、铝材、优惠电力等优势，我们将其变成新疆本土的零部件，然后再用到我们新疆的本土的摩托车上面来。下一步呢，我们将继续帮助企业在招营上下游企业上面持续用力，继续帮助企业开拓中亚市场方面呢进行这个服务跟踪。